哎呦，乔治，你哭什么呀？怎么了？跟姐姐说。姐姐，我的小可爱不见了。啊，你的小可爱？哎呦，你的小可爱，这不在这儿了吗？啊，我说的不是这个小可爱。可是你以前经常叫他小可爱的呀。我说的不是他，不是他。那难道是这个小可爱吗？独眼怪，扭糖鸡。哎呦，这个也不是我的小可爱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的这个小可爱是不是这个呀？哼，姐姐也不是这个小可爱。那到底是哪一个小可爱呀？乔治，你是不是找你的这个小可爱呀？哇，对了对了，就是这个小可爱。嗯啊，哦，乔治的小可爱原来是一坨便便呀，我晕。